你要找的穆廷洲不在。对于我来说，他从来都没有离开过。停。太傅，明朝的烟花也这么美吗？ 比这个美多了。那时候一到除夕，宫里就会放烟花。那时候公主还小，每当放烟花的时候，她都是笑得最开心的那个。今天我能坐在这里陪太傅看烟花。 我也很开心，太傅，你知道吗？我好羡慕，甚至是妒忌明威，因为不管未来会怎样，不管穆庭洲会不会回来，他都得到了一份真真正正的爱。没有任何一个女人不希望遇到一个。 真心对自己的男人，等他爱他，我也是女人，我也希望遇到这样一个男人，能有这样一次爱。先生。 您饿了吧？饭一会儿就好。周姑姑，哎，劳烦您帮我跑一趟，亲手将这个送到公主手上。啊、哦，好，好，好，您放心，我马上就去，一定亲手交给公主。先生，这几天你都没好好休息。 一会儿我简单弄点吃的，吃完以后你赶快睡一会儿，我马上就出门啊。不用了，谢谢照顾。 爷爷明小姐，<你>快进来坐吧。啊、不不不，我就不坐了。明小姐，穆先生让我把这个亲手交给你。 从你离开以后，穆先生就一直把自己关在房间里，天天的削木头。这两天夜里他都不睡觉，手上又添了不少伤。我在穆先生家做了十几年，从来没见过他对一个人这么在乎的。真的，我说的都是真的。 先生，他惹你生气了。我希望你再给他一次机会，好吗？微臣拜见公主。我在乎的唯有公主。 我慕云今日向公主许诺，无论发生什么，我待公主之心永远如初。